呢只歌，呢只歌系陈奕迅嘅歌曲，成日都听人哋讲话陈奕迅喺呢条街嘅唔受欢迎嘅歌。但我觉得一首好嘅歌，用心去唱，歌词有意思，由你哋唔中意听都会变成一首你哋好喜欢嘅歌曲。认唔认同我讲法啊？系咪一定要金曲先至取悦到你哋嘅欢心啊？唔系系咪啊？新歌有意思嘅歌，你哋中唔中意啊？以后听陈奕迅嘅歌曲，你哋会唔会拒绝我啊？好，呢只歌虽然唔系一首好新嘅歌，不过呢只歌系代表对父亲嘅尊敬。呢只歌叫做《单车》，喺冇音乐嘅情况之下，我希望大家静静地听我唱，或者同我打拍子，好唔好啊？因为冇预备情况之下，我都系睇下歌词吓。不要不要，假设我知道，一切一切也都是为我而做，为何这么伟大，如此感觉不到，不算一句的爱有多好，只有一次记得实在接触到，骑着单车的我俩，怀紧贴背的拥抱，难离难舍，想抱紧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越下越难呼吸，爸爸的肩膀，谁要下车，难离难舍，想抱紧些，常情如此不可推卸，任世间再冷酷，想起这单车，还有虽说演戏角色实在有难度，从来虚伪以待，何不吸入拥抱？想说的我走上这一套，多痛惜我却不便让我知道，怀念单车给我俩，而紧贴背的拥抱，难离难舍，想抱紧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下夜能伏于爸爸的肩膀，哪怕遥遥长路多车，你爱我爱多些，让我他朝走得健壮些，你介意来爱护，又怕谁施舍，难离难舍，想抱紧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下夜能抚的爸爸的肩膀，谁要下车，难离难舍，总有一些常情如此不可推卸，任世间在我怀，可知我只得你承受我